课。那我们班有哪些乐器？苹果，还有这样都写有。马头琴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叫伊巴代提图尔孙，我是一名幼儿老师，目前是2个公主的妈妈。从19年7月份到现在，一直在我们阿瓦提县第7幼儿园。要有足够的耐心去观察你的每一个孩子，像妈妈一样去关心每一个孩子，就是都会跟在你的周围，他会健康的发展。我的名字叫奥比克梦，5岁啦。对，我也是5岁。我要上床睡觉。好，比赛现在正式开始。我上幼儿园，我不哭也不闹，像是是我妈妈。这是我的女儿斯宾娜，我今天也参加比赛了，今天跟我在一块儿，特别皮。小薇老师，我要再见。再来啦！再见。小丽老师，我来了，再见。小丽老师，我来了，再见。小丽老师，我来了，再见。再见，太热情了，今天。来把袖子弄下来，太暖了。